美国科学院曾在2008年发布了一份研究报告，灾害性空间天气事件对经济和社会的影响。分析评估了超级太阳风暴如果发生，可能给当今社会和经济带来的巨大影响。随着第24太阳活动周接近尾声，大的太阳爆发活动已是难得一见。整个活动周虽然也有几次引人注目的空间天气事件，但都算不上是超级太阳风暴。正因为如此，很多人认为太阳活动远没有我们所说的那么剧烈。所谓的超级太阳风暴似乎是科学家们在危言耸听。其实不然，当我们回首看太阳在这一活动周的表现，蓦然发现太阳曾经有过很强烈的爆发，只是地球比较幸运与超级风暴擦肩而过。超级风暴的园区 AR1520-2012 年7月7日太阳日面东边缘出现了一个复杂的活动区1520，简称 AR1520。 它一出现，面积就达到510个面积单位，此类型也较为复杂。一天后，它的面积增加一倍，两天后，此类型变得更加复杂。但是在接下来的几天里，这个大个子一直比较平静，并没有如我们预计的那样活跃。直到7月12日， AR1520 终于爆发了一个 X1.4 级大耀斑，并伴随有日冕物质抛射和质子事件发生，随后引起小到中等地磁暴。7月17日，在接近日冕西侧， AR1520 又爆发了一次 CMB 和中等质子事件，但由于 CMB 偏离地球，引起的地磁效应很弱。总的来说， AR1520 在被地球观测到的期间，两次爆发事件强度都不大，还称不上强太阳风暴。图一，2012年7月12日 ,1520 活动区黑子组合磁场右观测图，美国的维京图片。图二，2012年7月12日23日期间 AR1520 爆发情况。然而在转出日面后， AR1520 似乎蓄积了足够的能量需要爆发。23日 SOHO 卫星观测到极强的 CMB 爆发事件。经过分析，这次大的 CMB 事件正是来自于转出日面的 AR1520。 从双子星座 Stereo A 和 B 的位置及其观测，也证实这次爆发是背离地球的。遗憾的是，在太阳的背面我们没有黑子和耀斑的观测，所以也不知道这时 AR1520 的面积和磁场情况。不过有一个间接的证据说明这次爆发的强度，那就是即使在地球这一侧也观测到少量偏转过来的高能粒子。看到小的质子事件的发生图二。图三，2012年7月23日 SOHO 卫星Stereo B 和 Stereo A 卫星观测到的超强爆发 NASA 网站，与卡林顿事件可比拟的超级风暴。图四 ，Unreal 模式对 CMB 的模拟的 NASA 网站。那么我们为什么说活动区1520在2012年7月23日爆发的就是超级风暴呢？科学家们进行了细致的分析。首先利用 SOHO 卫星Stereo A 和 Stereo B 三颗卫星在不同位置对 CMB 的观测，利用太阳日冕行星际数值模式，可以模拟出 CMB 的三维图像，从而可以估算出 CMB 最初的速度大约是2500千米每 s 左右。这次 CMB 爆发正对着 Stereo A 卫星，19小时后 Stereo A 观测到太阳风速度的急剧上升和行星际磁场的剧烈扰动。科学家们又根据地磁暴的预报模式进行合理的假设，预测这次 CMB 若正对地球引起的地磁扰动级别将是20世纪以来最大的，地磁 DSD 指数将达到 1182NT。 纵观历史上的强太阳风暴事件，也只有1859年发生的卡林顿事件可以与之比拟。1859年英国一位叫卡林顿的天文爱好者发现太阳上出现两道极其明亮的白光，之后观测到地磁发生强烈的扰动，
这次事件被认为是历史上有观测以来最强的一次超级太阳风暴。突兀太阳风参数和预测的 DSD 指数 Beta Eta 图六强林顿事件恐与十大空间灾害事件 DSD 对比图，幸运躲过超强风暴侵袭的地球。经过上面的分析，我们会发现若7月23日的爆发提前一周甚至更早发生，地球将会经历罕见的超级太阳风暴的侵袭。而如今人类依赖的技术系统远比1859年的电报系统更多的受到太阳风暴的影响，电力可能中断，卫星可能遭受严重的辐射效应，低轨卫星轨道可能下降严重，通信和导航将会受阻等等。幸运的是 AR1520 面对地球时还算温和，等到离开我们的视线才大发脾气，爆发的超强高斯等离子体流喷向远离地球的行星际空间，没有给人类社会带来重要的影响。2012年太阳背面的超级太阳风暴说明，即使在比较弱的太阳活动中也会有强的爆发发生。我们不能因为地球没有遭遇到超强太阳风暴的影响就忽视对太阳风暴的预测和防护。关于太阳爆发和空间天气的影响，人类未知的还很多，探索的脚步不应停歇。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